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仙观》。竹子给人的感觉就是那样的一个，好像能包容很多的事情因为它中间是空的，可是又能够直直的往上涨，方向目标不会改变了，所以有很多励志的那样的一个效果。再加上武侠小说里面，或者是武侠片的电影里面，都可以看到在竹林里面那个轻功高手在那边飞来飞去所以你又有一些不同层次的印象意象可以结合在一起再加上走到那样的一个布置里面，就是在竹林里面幽静的一个空间然后走过那个蜿蜒的小径，然后看到别有洞天的那种感觉这个竹林入幽径轻罗拂行衣却顾所来径，悠悠横翠微那样的一个感受这是年轻时候念的唐诗那种感觉，你就好像竹子所带给人家的一个感觉，翠微那样的一个翠绿的一个感觉，可是又有气质的这个翠绿所以又可以看到别有洞天的未来的一个风光的那样的一个转折都是让人家非常感动，所以它很直。那本来很直的，变成不太直的一个状况。您看一下这个是也很像我们女生穿高跟鞋的一个情形高跟鞋穿起来以后好像类似就是这样子在这个画作上面写的娇柔做作强害天和缠足非常恐怖你可以看得到，把我们的脚女生的脚缠成这种样子，你要缠成这个样子，绝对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她在经过其中的一个阶段的时候，还要把她的这个骨头脚部的骨头要给它打断骨折，所以才可以好像做盆栽一样，它可以给它雕的那样的一个形状，适合那个天竺的一个形状。哇，这是非常恐怖缠足的形状，不是天竺的形状这是真的是提起人类的这个历史真的尤其是华人这个历史里面，真的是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恐怖的一个状况。好，脚部我们可以看到骨头这有非常多的一个骨头所共同组合起来，跟我们的手约略很类似，也有指骨的地方，也有掌骨，类似手指的地方。那脚是另外的那样的一个根骨等等的一个结构，但是却相对非常类似。您猜看看它的一个骨头的数目跟我们手的骨头的数目，两个到底差别大不大？好，我们的手的一个骨头非常复杂，这样我们才有办法做很精细的动作。如果只有一根骨头的话，那你就没办法四个手指还有大拇指彼此协调出做这么复杂的一个动作出来。所以手有手腕，还有手掌的骨头，还有手指的一个骨头，所以这个分别有这么多个，8个、5个，还有14个指骨的一个状况，所以加在一起，我们有27块骨头在我们的一只手。好，那刚才请教您的就是我们的脚的骨头，这个手都27那脚没那么复杂嘛，那所以脚的骨头的数目相对应该比较少一点，所以那个如果越少，就表示我们这个脚相对跟手离开的蛮远的一个状况，它的重要性可能也没有那么重要。那到底数字是什么？待会跟大家报告这个脚的一个数字是怎么样子。所以脚很重要，我们要走很多的地方，走到很多地方以后，在一个地方可以休息的一个地方，这是驿马站要休息的那样的一个场所。伍德威尔这位画家他画的，大家可以看到这有3位坐在这个地方，这是一个驿站要休息，就是因为那个马车还没有到，他们在这个地方先休息。那休息的时候，这个人就看着一个这个报纸，那然后这里2个人在玩扑克牌的一个状况。那您看一下，这到底什么样的一个人际互动的一个关系这是眼睛看不好吗？还是说时尚，所以戴着这样的一个太阳眼镜吗？答案当然不是，他答案就写在这里，叫 The Spy， 间谍。他就是一个作弊的间谍，他跟这个是一伙的，所以他在那边偷看或者他跟他是一伙的，偷看那个牌以后来造成那个欺骗的一个状况，但是拿着那样的一个报纸当做掩护的这个道具工具来做这样的一个欺骗的一个行为好，所以报纸在这个18世纪伍德威尔他画的，这是20世纪初期的刚刚是19世纪，这20世纪初期，大家可以看到，这位画家叫保罗这个
这位画家这个他画的他爸爸的在读报纸的一个状况，爸爸读报纸的状况这个科霍他画他父亲在读报纸，所以你看有钱的人坐在那个窗户旁边看着报纸，是我们大家所熟知的那个读报纸的一个影像。可是大家也很难想象，报纸要一群人在一起看，因为那个报纸非常珍贵这位就是伍德威尔，刚刚那个间谍，那个戴着太阳眼镜的那幅画的画家，他画的。这时候墨西哥战役的时候，他们在这个地方看着那个报纸上面有那个战争发生的一个情形，所以他要会看他会把这个报纸的内容念出来让大家听，然后这里还有人在转述给另外一个人听的一个状况，所以一份报纸是这么多人看的那个情形连这里都还有许许多多人关心所以这个能得到那个及时的新闻，不像我们现在此时此刻几秒钟前发生世界各地的事情，你都能够掌握得住，那个不是。几十天前可能发生的事情，我们都还不知道，它甚至于几个月前发生的都还是新闻的一个状况。所以新闻怎么让它变成一个这个各地能够串起那样的一个资讯的一个往来，这个是非常重要一个人物路透社就跟他有关系他叫保罗路透，保罗路透。那所以他当时你很难想象他在德国雅琛跟布鲁塞尔之间传达讯息是靠鸽子有讯息，那也没有什么电报，用讯息用鸽子。那后来这个伊朗的这个叫纳斯鲁丁沙王财政困难，所以他就把这个烟草的专卖权给这个路特男爵，结果国内群起就是烟草的专卖权给他，那国内的烟草商群起反抗因为这利益没有了，那这个教士们。就是宣教的这些教士们也是说这个抽烟不好，所以抵制他。后来慢慢这个造成了政治的不安，也就后来变成1904年的君主立宪，伊朗君主立宪的滥觞好，所以这个确实新闻大概就需要快速的去掌握那样的一个新闻但是新闻多半是比较有它独特性，不寻常。那这个是非常寻常的一个症状，30岁的咳嗽。30岁咳嗽，你大概我们会想的是不是肺部的一个问题肺部里面是不是支气管有问题或者是造成肺炎的问题等等，其实不是这也是非常常见，因为我们的呼吸道，大家不要只想到肺部这个支气管这个，它上面这个也有上呼吸道，这个都是上呼吸道，鼻子从这个地方进来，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如果有一些刺激，它也有可能会产生咳嗽出来，所以这是一个鼻涕倒流的个案他就是常常会咳嗽以外，又有鼻子有异物感，好像总有东西在那个地方，所以刺激的结果，它就会产生出这个局部的对喉咙的刺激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他这个鼻甲，这是他鼻甲，从正面来看的时候，鼻甲也有肥厚的一个状况，所以是鼻甲肥厚，再加上鼻涕分泌比较多的一个结果，它就会倒流。那这是正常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得到我们的鼻咽，然后往底下，然后它到气管这个地方，它上面都有黏膜，所以这个黏膜会把这些异物往上，那最后我们把它咳出来的状况。但是如果这个地方它持续的鼻涕因为局部发炎的一个状况刺激底下的时候，它也会刺激这个喉咙。那所以如果是抽烟或者是有一些这个慢性的这个局部的一个问题，譬如说过敏的问题或者是发炎的问题，它就会刺激产生鼻炎，那也有可能进一步也会影响到鼻窦炎的产生。当然治疗现在有鼻洗剂可以洗鼻子，也有喷剂药物的一个治疗，必要的时候也可以开刀来把这个鼻甲肥厚的地方给它除掉。所以咳嗽未必就是肺部的问题这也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原因一开始请教大家脚部的结构是什么？手是27块，脚的骨头26块相对是差不多的，所以一定要多多看你的足下，走出那个天下。来收看。